家好，我是肥狐，今天教大家来做一款最新的串钩吊组。这种吊组的特点是上鱼快，右鱼快。好，这是我们需要的材料：一根主线，3根子线。在这里要说的是，主线一定要比子线粗一点。2个八字环，3个鱼钩，1个弹簧。好，我们下面就开始绑制。首先我们来绑钩。绑钩的第一步，钩尖一定要向上，然后把这个压过来，然后就转圈，1圈、2圈、3圈、4圈、5圈、6圈、7圈。好了，有的朋友要问了，你为什么不全8圈呢？因为有一句俗语叫7上8下，7圈就容易上鱼，8圈就容易跑鱼。当然这只是一个玩笑。然后我们就拉直这一只，好，调整一下，把多余的线头剪掉，这样钩就绑成了。下面呢就是我们的重点，绑主线。首先我们把这个主线这个头这里对折10公分出来，然后穿过八字环，转2圈，1圈、2圈，然后从这里穿出来，把这个八字环从这个孔里面穿过去。好，把它拉直。第二步就是上这个弹簧，从中间这个孔这里，把这一根多出来的线也从这个孔里面穿过去，但是出的时候不要在同一个孔出，就像这样，它2个中间有一个差距，然后就把这里打一个结，剪去多余的线头。然后就开始绑这个串钩的扣。我的绑法和别人的不同，大家注意看：1圈、2圈、3圈、4圈、5圈、6圈。好，把这一条线从这个中间穿过。好，两边拉直。好，这样的扣结就绑成了。好，最后一步就是把这个钩连接到这个主线上面，从这个孔里面穿入。1圈、2圈、3圈、4圈，一般弹到5圈左右就可以了。把它从这个孔里面穿过，然后拉紧。好，子线就绑到主线上面了。好，这一个串钩吊组就绑好了。这个弹簧的作用就是装一点饵料来诱鱼。这里3只钩子，我建议最下面柱底这只钩子要大一点，中间这个稍小一点，最上面这个更小一点。这样的话就可以钓小、中、大3种个体的鱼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串钩钓组的绑法。有喜欢的朋友
点赞一下，谢谢。